好，下面让我们进行第二个环节，有请准新人为彼此戴上订婚戒指。如果到最后是梦没来的话，你能不能陪我一起把这场戏演完？ 方言，他，方言该不会犯病了吧？ 真像石梦，你给我站住！还没演够吗？ 这场戏到此为止吧。对不起，方言原谅我现在无法向你解释。请再给我一点时间，总有一天你会明白这一切的。什么？啊！对不起啊。 其实我我们就是想让你出现，所以我跟十一商量好的，你不会生气吧？起来，傻瓜，我怎么可能生气呢？其实这些都怪我，我不应该让你担心，应该一直陪着你。没关系，只要有你在，比什么都重要。<laughs> 放心，公司那边我会处理好的。哦，我放心啊。我觉得我们面对这些困难，是对我们的一种考验。那作为你的贤内助，我呢，当然要跟您一起共同进退。我们有福同享嘛，当然有难也要同当。不用，我不会再让你吃苦了。其实我上次真的很生十一的气。 他把那个蛋扔了，你知道五鸟的儿子可是经历了九死一生才存活下来的、啊。嗯，这样说的话，确实有点可恨。他不是可恨，他是相当的可恨，好吗？嗯、而且我刚才还看新闻，说十一当制片了，而且要接手水镜。哦，不是，啊，十一他是属老鼠的嘛，他为什么就随便拿走你的劳动成果呢？嗯，那确实非常可恨，啊、而且。 丧尽天良，对，怎么了？不是啊，你有点奇怪啊。刚才你说的那个话不像是你会说的话。有吗？啊。那，哎呀，就是，是这样的。因为十一这个事情吧，其实对我来说真的，哎，冲击蛮大的。 没关系啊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你别难过了。我觉得事情已经发生了，就让它过去吧。虽然我不能像保护我鸟的儿子一样保护你，但是我会努力努力，尽我最大的努力保护你的。好的，好的，宝贝。早安呢、啊，嗯、<laughs> 好香，这是什么呀？这是啊，我鸟。 我开玩笑的，开玩笑的，猪蹄汤，猪蹄汤，真的，真的吗？真的，好像是。你一大早做这么补的东西啊？因为今天是需要用猪蹄汤加油打气的一天。啊，嗯，看来我得先给你加个油了。嗯，收到了吗？加油。收到。 来了来了来了来，来尝尝，好香，啊。怎么样？好喝，非常好喝！你的厨艺一天比一天好了，越来越棒。你要是喜欢喝，我以后天天做给你喝。 怎么了？这还是我以前认识的那个变态甲方吗？怎么，你想要变回以前的样子吗？当然不是啦！你不可以，你得对我好，你得加倍对我好，才能弥补你以前对我的那些伤害啊！好。 我对你加倍好，超级加倍。嗯嗯、哦，不是，盖章。笨蛋，是这样。盖章喽。嗯。不许反悔哦。嗯。耶耶。耶 <laughs> 今天要不别出去了吧，就在家里面等我。嗯。回来，我有很重要的话跟你说。 答应我好吗？好啊，我再给你盛一碗。好，听一个。<laughs> 重要的是，难道是要向我求婚？<laughs> 请问您是发言小姐吗？啊、哦，我是。啊，您的花儿。嗯，谢谢。不客气，签收一下。哇哦，花儿！看来石梦这个木头终于开窍了。下午五点，在这儿等你，不见不散。 在这儿等你哪儿啊？呃、啊、哪儿啊？什么哪儿、啊？给你。啊、哎，你这要去哪儿啊？石梦约我去老地方。切，瞧把他给猴急的，老地。哎呀，恋爱中的女人啊，恐怖、啊。 你有把握吗？放心吧，他现在已经怀疑账本在我手上，一定会密切关注我的动向。我们接下来只需要等他上钩。 真的把报表拿过来了。顾叔，果然是你！这份报表就是你当年财务亏空的证据，你就是因为这个才绑架我的，是吗？ 如果不是你爸当年拿这个逼我，事情也不会闹成这样。我果然没有猜错，你爸当年在这里，口口声声跟我说没有财务亏空的证据。当年我把你绑到这里，电话里你爸还答应的好好的，我就在这里等着你爸把证据带过来。小六，小六。 小刘，我儿子呢？我都说了，先把财务报表给我。哪有什么财务报表？你财务亏空的事情，我根本没打算追究你。小刘，你不能一错再错了。是，是我的错。但是这一切都是你造成的。现在什么都不说。我要是拿不到财务报表，你以后就再也别想见到你儿子了。你究竟把我儿子？ 你把我爸怎么了？我爸呢？你这么想知道，那你自己去问吧。是？什么？没事吧？顾远忠，我已经报警了。你刚才说的话，我已经录下来了。原来兄弟反目，都是设计好的，好一出大戏呀、啊！ 顾远忠，当年我爸到底是怎么死的？你们这么聪明，为什么不自己去查呢？警察已经在路上，早晚都会真相大白的。<laughs> 你们两个太天真了，把刚才拍的东西给我，让我走，或许我可以放方言一条生路。方言，你把方言到底怎么了？ 手机都忘带了。什么？喂，石梦，左瑶，方言呢？他不是去找你了吗？说你跟他约了老地方见，还有一束花和卡片，不是你送的吗？喂，顾远洲，你把方言藏哪儿去了？说，快把东西给我，我就饶了他。 给他，给他！快说，方言快说，方言在哪儿？别动！顾院方言在哪里？他到底在哪里？已经来不及了。 我想到几个地方，我们分头去找。走。哎，怎么关门了？没人呢。哎，走去别的地方找啊！快点。你的证人不会就是方言吧？不过恰好，他还患了一种病，叫做梦游症吧。 地方我们都找了，没有。你再好好想想，还有什么地方是顾远洲知道的？我知道了。 竟然还给我准备了礼物。 你把我儿子怎么样了？啊！我都说了我不追究你了。把我儿子怎么样了、啊？啊呃啊呃 当这一切是一场噩梦，醒来就没了。我怕做噩梦。放心吧，我会把你噩梦里的东西通通都赶走，啊。